这绝对是胡歌演艺生涯里尺度最大的一场戏。作为一名顶级的谍战人员，他为了获取日本的战力部署图，居然勾搭上了一个日本女人。可就在他抱起女人准备深入了解的时候，不料女人却在他的腰里摸到了一个硬邦邦的东西，掀开一看，居然是一把手枪。女人二话不说就直接将他踹开，而胡歌眼看女人已经开始怀疑自己的动机，于是立刻解释说自己是一名海军军官，手上有一把枪是再正常不过的事了。可女人却根本就不相信他的鬼话，因为今天是大使馆举办的舞会，除了现场负责安保的士兵，任何人都不可能携带武器。胡歌闻言却一点也不慌张，反而还很轻松地表示这就是一把空枪，里面根本就没有子弹。私が弾がある重さとない違いがわからないとでも思ったの。随即女人便扣动了扳机，结果却发现里面居然真的没有子弹。明台见状则立刻出手夺过了手枪，并用力勒住了女人的脖子，因为他的习惯是第一个弹仓里不放子弹，要是等女人再开一枪，那自己的任务就算是彻底泡汤了。随后明台便将女人放在了椅子上，并假装成睡着了的样子。而另一边，楼下的队友眼看时机成熟，于是也立刻开始了下一步行动。很快，一名正在跳舞的日本军官就毫无征兆地倒在了地上，吓得现场的守卫立刻上前查看情况，而陈景云见状则趁机朝楼上跑去。在2楼与明台成功会合后，两人便立刻来到了档案室里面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明台本打算由自己在门口守着，让陈景云过去开保险柜，却不料发现保险柜密码居然是双向的，需要2个人同时操作才能打开。于是无奈的明台也只好立刻过去帮忙。在2人默契的配合下，很快就打开了保险柜，并顺利的在里面拿到了日军的战力部署图。既然现在任务已经完成，而且还没有被人发现，明台当即便提议要大摇大摆的走出去，因为他觉得现在所有人都在楼下，根本就不可能发现他们。却殊不知正是他的这个决定，差点就害死了自己，因为他们刚一出门，就刚好被2名办完事的军官给叫住了。君たちも残業か？要不要听讲师？いや、桃子さんの友人だ。飲みすぎたから、医務室に連れてきてあげたんだ。起初对方本来是相信这个借口的，可不料就在明台转身的一瞬间，却立刻就让对方警惕了起来，因为他对明台的背影有种莫名的熟悉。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，他便提出要一起进去看一下桃子小姐，让她在外面等着别走。眼看鬼子马上就要打开房门，明台也立刻做好了开枪的准备。不料这时鬼子却突然停了下来，然后又示意让明台去打开房门，而自己则将手也放在枪上。明台见状也只好听话地打开了房门。不过就在鬼子准备进去的时候，明台立即出手偷袭。陈景云见状则立刻对其中一人开始攻击，由于他随身都携带了手术刀，所以很快就成功解决掉了一个鬼子。而明台这边就没有那么轻松了，在狭小的屋子里居然遭到了对方猛烈的攻击，就连手表被打掉了他都浑然不知。不过很快他就又找到了反击的机会，可结果却被对方直接一脚轻松化解。明台见状则直接一个过肩摔将对方甩了出去，却没想到将对方扔到了手枪的旁边。眼看鬼子捡起枪就对准了自己，吓得明台立刻就紧张了起来，他怎么都不会想到自己会是这样的警觉。不料就在对方扣动扳机的一瞬间，2階だ。警報。好在这一枪是程景云打出的，要不然明台今天就真的已经死了。虽然现在他们成功解决掉了2个鬼子，但枪声很快就会吸引更多的鬼子上楼。于是明台便打算带着程景云从阳台逃走，可不料却发现鬼子们居然已经封锁了整个领事馆，并且还有大量的鬼子也都冲了进来。眼看现在连一只苍蝇都无法飞出去了，无奈的明台当即便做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。很快南田洋子就带人搜查到了这里，可结果却并没有发现凶手的影子。而就在他还在疑惑凶手到底藏在哪里的时候，不料头顶上突然冒出了一只鞋子。原来明台趁南田洋子进来的一瞬间，将程景云给带到屋顶躲了起来。没想到程景云突然一滑，差点就掉了下去。好在明台及时将他拉住，这才只是露出了一个鞋子。虽然南田洋子听到了一点异响，但等他抬头查看的时候，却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可就在这危急关头，程景云却又出现了意外。